前几天那个空军一号准备要起飞的时候，就是这样的，中专准备要起降的时候，似乎有在周边的一些餐厅做管制，这样的活动吗？不管是总统或者是副总统，他的飞机起降的时候，我们都会有一些维安的措施。但是就松山机场来讲，我们的维安措施基本上是由航警局、松山分局两个单位来执行。我们国安局的特勤呢，并没有在这件事情上面有所分工。据我的了解，他们是会。针对他们所规定的几个绿化的点去布置他们的警力，然后呢掌握相关的一些人事物，确保飞机在起飞的时候没有安全顾虑。至于说对于报纸上面所登的对于这个咖啡馆或者是滨江街180巷里面所有的人员呢，做一些清仓的动作，事实上是没有这样的任务，他们也不会去执行。就问一下说，接下来就是民间之后，这总统维安很重要。那现在最近很多就关于在他的寓所或者是党部都有一些陈抗活动，那未来怎么去做调派跟应应？那总统什么时候入住官邸？那维安都已经进驻了吗？总统入住官邸的事情，我们会配合总统府第三局的规划来执行。那至于总统的维安，我们会按照我们维安应该有的程序来执行。是不是有一些漏洞啊？因为外界好像看这几次好像都没有事先能够预防到。基本上总统在还没有到之前，我们那些地点是不做一些维安的警卫动作。但是我们在这件事情上面，在总统到之前，我们相关的处置作为都已经做到了，这点请各位了解。